车正跑的，咯噔两手，可不跑了。拆开一看，出现大毛病了，大指板歪了。听了吗？好。就这省点劲。哎呀，拿出来，有啊，它有一个。这是不行了，这个柱。他都拍着肚子俩路啊！哎，拍着嘞，拍着嘞！哎，哎呦喂！拆完了这回头。地下来，放在地下。这部件，哎呀，拿来了。哎，这俩齿也不是多好了。这个齿机卸开了，给它和一把。这个齿是掰了，这齿是也不中了。哎，这个也不中了，也气儿花了这回。哎，这个家伙得换。倒来吧。一堆，可得劲。哎。一根路了。这个齿是，这齿是，好了，好，柱掰完了，安装了。好了，这都摆好了，安吧。
哎，哎呀喂，终于好完了，没人事了。哎呀嘿！哎，这家伙得给让200的，么？好了，这是2柱装好了，拿4柱那个粗的，这是个4柱。好嘞，这是4柱，那2柱啊，5柱这是，那4柱。这柱子这么要的。那这个，啊，那是嘛事？没事儿。嘿。拨柴，1等拨柴。最后1根柱。不着。30瓣。拿胶。不是，这那种的，那介绍他那个给陆军，完了失掉了，那俺地坑失掉的。好，朝里嗡吧，嗡吧。好嘞。10个也拿5了吗？我啊，我这样啊。盖儿一盖都结束了。不管这个哪的？不中。不是。这里的东西不是。不是。不是要这。